大爷，你看看，这谁家孩子把狗卖给这了？刚才一直咬我，我想着弄他一下的，我还不敢弄。家里边没养过狗，我还吓得慌。你过来看看吧，赶紧的。对，我给你取完吧，别咬，别咬你。你说话吧，就叫了。我咋又不应该弄个呀？拆了。不怕啊，不怕，不怕，不怕。这个绊倒了，多可怜，你看看。不能咬人哈。哎呦，牛还给绑上了，牛。你们弄完，咱把那条家伙救下来了，也不知道哪的。是的。今天咱正好上他附近这个庄里边来问问，看看谁的，谁家小狗。是的。能找到主人吗？能找到最好。就是的。看来没什么太大问题啊。没有是吧？啊，那也。行，大姐。行，谢谢啊。嗯。我往后走了。那可是庄还不小嘞。现在都放，你觉得？凡是几个小孩那个的，你咱现在实现这个点小孩都上学了。嗯，你要是有小孩搁这，你问小孩他们知道的，他们知道可能搁哪见着过了之类的。嗯，他一出来玩，他牵着这个狗，他搁一块儿，对，弄不好就见过了，知道吗？这个小孩你上学不行，你问大人不大好说。小狗，昨天晚上俺捡都搁这边捡着的，想看能不能找个、不知道是谁家的狗，你看看有认识的吗？哎，不知道，我不认得。没有是吧？不认识，我很不出，没有了，也都搬，我不认。行。嗯，不小，再装不小呀、你看。我那边还有路呢。没有了。都去。种蒜去了。人家给那个了，种蒜的这个。嗯。走吧。找不着的车完吧，那没招。没招。要不大搁小院吧也。可以先带回去洗个澡行吗？行，先洗洗吧。你洗个澡的。咱说两回明天是健康的，没什么事。拆完了不是吧？但是该隔离的隔离。嗯，得隔离。他的年龄还不大，回来咱看看是给他打三针一个，打几针一个。嗯，也行。走吧。家养的，你看了吗？嗯，猫还挺干净的。或者是几个熊孩子把这家狗就埋了，都不忘了要埋，也有可能。可能又脱落了，是吧？又脱落，这都从哪弄的？哪弄的？没事，好，干净，毛短都是好。害怕，那还是害怕。
晒太阳吧。就在这边，你刚洗完澡，给你晒晒。嗯，现在晒会太阳。给晒晒，晒晒太阳好点，晒晒有太阳。暖和吧？暖和吧？这边能晒太阳？嗯，暖和点。还能避点风这里了。你都没有风。其实还挺俊俏的。嗯，挺好看，跟小沫沫有点像哈。脸型你个头，你看着跟帅帅还挺像的，缩小版的。嗯，有点。是吗？是的。大耳朵，那长脸。是的。这主人怪厉害了，那看来怪厉害的，注意点哈，你注意点。我拿不拿？大哥厉害了，他那蹦，哎呦娘，那一口吃一半儿。他一口恨不得，连你手都咬掉。没有哪个狗能够聚焦活一趟，果然。真是，还想吃啊？还想吃啊？我能给你拿一点呀？啊。等一下，不急啊，马上拿来了啊！这打盆可不倒，牛、哦，慢点。这小家伙是咱们晚上带回来的哈。嗯，有医疗大哥联系咱们，因为没养过狗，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弄，他救下来也不知道怎么处理，就联系到我们。去的时候，反正就已经被埋搁那了，然后咱给挖出来的，挖出来反正身上外上吧倒是没有什么，就是生殖器的整个都脱了搁外边，而且是看时间挺久的了。我们又带着上狗仔队，给他就是看完之后，人家说就是给及时宰回去就行。如果长时间那露在外面嘛，他就是一直充血肿胀，最后有可能坏死，可能危及到他的生命。反正目前就是怎么说，多观察多留意它就行。然后刚才吧，我们也是去他那个附近的地方村庄找了一下，也问了好多路边的大姨大娘，看有没有见过这个狗，但是啊都说没见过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咱们村里的，还是怎么弄的，是流浪狗呀，让几个小孩带着玩的玩完卖那了，这也说不好，反正问了也没有信儿。今天就留着跟着咱吧。是的，舔碗筷子的事儿。嗯，能给找个好人家，找个好人家。是的呀。